投手手臂奋力一挥，棒球高速飞向打者，一球、两球、三球，三振出局。不幸的再来一次，挥棒锵一声，棒球飞越球场，欢呼声四起。宜兰花莲两间国小北上踢馆新北学校，棒球赛打到冠亚军，气氛紧张。第二次很兴奋，然后很期待。看到打棒球的人都很帅，想跟岳振华一样。偏乡花莲，能够接触到比赛机会其实算蛮少的。孩子面对这样强度的比赛，知道自己不足的地方，因为回去我们会再继续加强。双方加油声此起彼落，拼赢球也要累积经验。台湾智慧家电大厂秉持企业社会责任 ESG 永续发展理念，力挺运动产业，培育人才。今年扩大爱心点亮计划，邀请偏乡学校北上切磋，创办首届小联盟棒球杯国小儿少比赛。公益行动行之有年了，近年来更以偏乡为重点，小联盟棒球杯让小朋友们可以增加更多的实战经验之外，也让小朋友除了棒球之外，可以扩展更多的职涯的视野。全台掀起运动热，业者赞助棒球队办比赛，盼能促进城乡技术分享，增加历练，带台湾走向国际舞台。华语新闻宋俊毅、白云飞新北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华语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打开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